友大家好，欢迎点进这期视频。今天咱们直接登上远洋巨型钢制渔船，带你们全程围观远海捕捞的硬核场面。穿防水服的渔民直面狂风浪头，就为捞海面下的几百吨渔获，从黎明蹲到收网的紧张时刻，再到渔获进现代化流水线处理，全程给你唠明白，远海的鱼是怎么一步步蹦到你家餐桌上的。你往远处瞅，远海地平线望不到头，海面看着风平浪静，水下可热闹着呢。咱们今天的目标就是密得像活潮水似的大群青鱼、沙丁鱼。船上先进声呐24小时扫海，哪有鱼往哪游，有多大规模，屏幕上亮得明明白白。等要收网的时候，你看屏幕上密密麻麻闪微光的信号，就是鱼群齐刷刷同步游呢。这密度一看就是大货。船稳着往下放缆，巨大钢臂咔咔伸出去，直接抛下巨型拖网，张开了跟巨兽嘴似的扑在海里。这设计本来就是为了高效扫过整片海域。船顺着声呐给的路线走，正好把游得飞快的鱼群全兜进去。拖网下沉的时候，带配重的网边哐哐往下坠，上面福字把网口撑得老大，基本就是道逃不出去的屏障。进了网的鱼基本跑不了。没一会儿就有人喊网差不多封死了，启动绞车。旁边船员立马接，好嘞，全兜住了。还有人乐得直嚷嚷，太棒了。你就听那绞车嗡的一声，跟打雷似的转起来，钢缆一点点收紧，底下传来好几吨的阻力。不用问，这是捞着了。这帮船员都是在海上漂了10几年的老人，配合的特别默契，一会盯拉力表，一会调收网速度，就怕拖网扛不住压力出问题。等拖网慢慢拉上来，网上全是青鱼的银色闪光，鱼都在那儿同步扑腾，海水哗哗往海里掉。等渔获倒到甲板上，所有人立刻进入状态分拣，就为了保住新鲜度。你别看着大家忙得脚不沾地，船上每一步都是按效率和经验来的。导航团队天天研究鱼类回游规律，啥时候往哪走，摸得门清。甲板水手操作重型机械熟得不行，准头特别够。这就是巅峰状态的工业捕鱼技术，加老海员的手艺，才能大规模捞到海里的好东西。只要海洋还肯给馈赠，这捕捞的循环就没日没夜转着。这波忙完根本不停，船直接往渔产更丰的深海开，就盯着海浪下一会儿散一会儿聚的回游鱼群。船员靠实时传回来的数据加几十年经验，预判鱼群走向，精准调航向，准备再撒一网。巨网再次沉到深蓝色海里，穿过挤得满满当当的青鱼层，上面透下来的弱光照在鱼身上，鳞片跟液态金属似的反光。渔船稳着最合适的速度往前拖，尽量提升效率，减少鱼逃逸，每一秒都算好了，每一步操作都琢磨过才动手。拖网里的鱼越来越满，海水阻力越来越大，绞车系统被不断增加的重量绷得紧紧的，满载的钢缆都被扯得发颤，成千上万条鱼全被挤到拖网末端越来越窄的地方。等最终指令一下就开始收网，刚开始慢，怕把网撑破，等渔获快靠近水面了再慢慢提速。船员顺着海浪节奏稳住身子，靠熟练配合把重型装备倒回船上。等拖网带着水花和银光蹦出水面，甲板上又掀起一波忙碌高潮，鱼就跟闪着光的瀑布似的往下倒，空气里全是海盐和海产的鲜味儿。机械哐哐响，大家喊的声音都盖过发动机轰鸣，传送带立马转起来，把渔获送过去分拣分级，之后存进专门的冷藏舱保鲜。这些鱼之后要供应全球市场，你餐桌上的鱼说不定就是这么来的。看着大家忙得乱哄哄的，其实底下是一套特别精密的运转系统，一点物料都不浪费，每一次收网都在推进渔船的任务目标。你听对讲机里还在响，全是干实事的喊话。追踪仪启动，切换导航模式，探测到超大鱼群往东北方向移动，立刻调整航向拦截。左满舵现在撒网，启动绞车注意缆绳，半点废话都没有。怎么样？这远海捕鱼的场面够震撼吧？喜欢这类内容的别忘了点个赞，咱们下期再带你看。